大家好，之前介绍了一些 RSI 的一些基本的方法跟我的设定，现在呢，我们进一步的去讲解，来分享一下如何操作这个 RSI 指标。首先呢，要说明的是 ，RSI 呢是适合用在短线的，但是短线呢，是一个非常高风险的呀，你不可以只是单靠一个 RSI 就来把它作为唯一的指标，买入指标，一定要配合其他的指标呀。但是呢，为了介绍呢，我就不讲其他东西了，我就只是讲 RSI 罢了。像 RSI 呢，通常在就说我们在依然是短线嘛。当然是要希望是买在低点卖在高点呀，我们就讲买入点。像 RSI 呢，有两个在底部的时候有两个买入点，一个呢就是叫做敲卖 oversold 啊，另外一个就是背离。现在我们就来讲解一下。传统上呢，我们有两条线呀，一个是80，一个是20，之前讲过了哈，就是 RSI。然后呢，两条线，把它拿掉这个，80，它的 band range。是80跟20呀，这是我的啊，传统上是70跟30的啊，但是因为我的这个是用5天跟10天，是比传统的7天跟14天是短的，所以我就把这个 band range 把它调高一点呀，把它那些 filter 掉那些假讯号。然后呢，第一个呢，传统的买法呢，就是说如果我的 RSI 这条线，这是 RSI， 再破这个20，就是变成 oversold 或者是敲卖，这个就是买点，这个是传统的啊，这是传统的啊。OK， 如果我们依照这个方法呢，我们去验证一下。OK， 既然我们讲我们要捞底，当然我们就用这个 top curve 来做 example 呀。OK， 来。So， 如果根据他的方法的话，这边就是买点，对吗？跌破吗？但是你就发现到，它就跌破之后还会再跌破啊，就是一直下的，所以其实呢，不是一个很好的买点，不是一个安全的买点，那风险还是很高的啊。就说你跌破的时候你买入，过后又跌破啊，就是很危险的一种信号呀。这样呢，另外一个呢方法呢，就说要安全点的。怎样讲安全点呢？啊，我们再讲，我再讲解一下。安全点的意思是说，我等它 U-turn 回来，就说我跌破了这个线，哎，我不要动，我等它回来先。就说我确认它已经回来了，它已经在上升了，我才买入这个点，就是在二的时候跌破又回来这个点啊，这个是相对安全，相对安全比刚才那个是安全的啊，更安全点。所以我们又来验证一下，所以我们再来看一下。如果依照他的方法的话，这个可能这个肯定也是不行，这个肯定也是不行的哈，因为买入之后它才是往下跌，这个买入之后也是往下跌啊，这个买入之后往下啊，这个有可能，这个有可能买在这边啊，这个可能啊，这个可能就是个比较好的买点，但是啊，也好像也是很多，这个也是好的呀，还是好的，就说
也不是说它的那个机会几率呢，也不是说很高，还是风险也是比较高的啊。所以这个是第二个比较安全的买点。而我所推荐的呢，其实就是贝离，用贝离呀，用贝离。什么叫贝离呢？又解释一下。所以现在呢，贝离其实是种确认啊，一定的，而且是种领先指标呀。这边是80，这边是20呀，你讲的啊。像之前呢，哎呀，又我多一次。80、20，哎呀，之前呢，这个指标来了啦，哎，下来，又回去 ，OK， 这个是第一次，然后又下来，又回去 ，OK， 这边要讲的东西就是说，然后股价呢也是类似的 pattern， 等一下我们再讲解一下，但是我们看这个 RSI 先。然后呢，这边是刚才我讲的是 oversold 嘛，这个是 U-turn， OK， 这是第一次的，这是第二次的，像两次了之后，就是叫 confirmation， 叫确认，我们就挖一条线，把它两个低点连条线起来，就说这个低点。就这条线跟这条线跟这个点画起来，看到吗？这个是个上升的这个上升线，这两个点连起来画条线，这个线是在上升柱。 OK， 股票呢，股价呢是跟它这个相反，就是下降柱的，就说我的股价跟我这个 RSI 是两个是不同方向，这样通常呢，通常啊，它就会，就说，哎，我的指标讲它可能会上升了，虽然我的股价在向下住，但是我指标说它要上升，这些叫背离，在底背离，这叫底背离，在底部的，或者是叫做熊背离啊 ，bearish 的啊，这个。当他看到这个，就是说我们当我看到这个底底高的时候，这个点就是买入点，这个就是背离的操作法。这个是为刚才，这个为比刚才那个敲麦第一个点敲麦第二个点敲麦 U turn 跟这个背离呢，这个背离呢又会相对的安全一点。你看我们操作股票啊，我们一直讲安全的安全，我们不是需要去赌博。也不是要，不是为了要一块赢一块或50-50，不是，我们要把这个胜率尽量的提高呀。所以这个是第三个买点，做第三个买的方法。OK， 第四个买的呢，更加安全的呢，就是说，刚才我讲了三个嘛，第一个就是oversold。写好点来，第一个是 oversold 小麦 ，OK， 第二个是什么？就是 oversold 之后再 U-turn 回去啊。第三个就是什么？背离 ，OK， 一个比一个。的安全比较准确，更准确点。第四个呢，其实就是背离，叫 U turn 加背离。第四个，我为这个是更加安全的，我为 recommend 是用这个方法呀。所以我们来验证一下。OK， 也是用 Talkcraft 很多人讲去捞 ，OK。OK，
说、so, 背离在哪里呢？先，我们找个背离出来先。背离是在这边，好像是没有背离。这个在上升柱，这个点跟这个点跟这个点，算是一种背离吧，因为这个是平，这个是上，也是一种背离，就是这边背离啊，然后呢？这边又有 U turn，所以就是背离加 U turn。你就如果你在这边，就说这个买这个点呢，这个点呢就是一个比较安全的买点。你买了之后就上了，OK，比较安全的。那如果说，你看这个的话，它股价一直，它的这个线呢一直是往下的啊，往下的，so。就说这些点呢，都不是比较安全的点，啊，不是比较安全的点，就不适合进场呀。现在它已经上去了，也不是很适合啊，也不是很适合，已经上去了，它还没有跌，除非它这个现在呢。如果你要去捞这个 top loop 的话啊，如果根据刚才我们讲的方法。记得啊，捞底是一个很危险的动作啊。就说你，我们会期望它这个，它这条线回来的时候这样子，然后这个是这样子上去的啊，这个就是这边就是一个比较安全的。就说你要期望它这边接下来又回去，然后你这边你就。这个股价就是往下，指标是往上，啊，这边就是可能你的一个好的买点，这就是背离跟 U turn，呀，说这个会比较安全。现在我再总结一下，重复一下，RSI 呢是一个用多数是用来做短期操作。短期操作呢是一种比较风险比较高的操作，所以呢我们就要尽量的把，如果我们要的为了把风险尽量减低的话，我们就要有一些确认的指标，RSI 是用 RSI 去确认，说、so, RSI 有几个买点，第一个就是说它刚刚跌破这个 oversold 这个 zone 的时候一个买点，第二个就是说它跌破之后。又跑回来，U turn 的时候，啊，第二个买点，第三个买点就是说，背离啊，指标说逃指不，OK，指标往上，股价往下，啊，这个就是背离呀，第四个就是说背离再配合 U turn，这个相对的安全的买法，就是刚才我讲的那个啊，相对安全。啊，就会比较安全一点。OK，还有一样就是说，如果你是选5天跟10天嘛，10天是比5天长，就也是会比较安全的呀。我觉得5天10天，无论如何你一定要配合其他指标，MACD、均线、筹码峰啊，也是要。这个背离呢，只是才你才是用回这个。啊，RSI 爆了，单这个是单一指标呀，所以一定要配合。OK，so 我就介绍这次这个 RSI 的一种敲卖背离 U turn 的方法。每一个方法都有自己的弱点跟强项，所以这个就是要自己去领悟，或者是自己去看书、看 YouTube，看了几次。OK。所以我就分享我的这个方法，并不构成任何买卖建议。大家如果喜欢我这个视频的，就帮我去 share，帮我去 like。
然后在留言区讲一下你的想法，谢谢大家。